皇帝这只国，虽在为何都真完整，但不应伤害他人。你今日做好榜样，我拢准备以你一份幸福咯。行吧，但我必须说，你眼前是一条艰难之路。万寿天，你若空手而返，必受责罚。我相信，你的任务是不定得的。抱歉，本是我一人之心，害你顶受累。该说抱歉的，是这个有情又错弄的世间。万寿天，你该办老道，不如天壤之别。我欠你一分情，此情当下来日必还。